桂如油，鸿雁来，草木萌动，雨水之。正月中，天一生水，春时属木。然生木者，必水也。故立春后，祭之雨水。且东风既解冻，则丧而为雨矣。南国令州的雨水，天气阴晴不定，可作物依旧繁青，且生机盎然。正入春的绿色，一株株，一颗颗，一叶叶，是来年的希望。父母的期盼是最好的祝福，唯祈愿长者长寿，家人幸福，愿虎年万事顺遂，皆如心意。